马哇台风虽然减弱成为中度台风，不过后续走向还是有很多不确定性。为了避免外围环流带来致灾性的大量降雨，造成严重灾情，花莲市长魏家彦29号也召开了防灾先期准备会议，指示各个科室主管要针对所辖业务做好防台因应。马哇台风虽然已经减弱为中度台风，但后续的走向仍有许多不确定性。中央气象局预计在29号晚间就会发布海上警报。为了避免外围环流带来致灾性的大量降雨，造成严重灾情，花莲市长魏家彦在29号也特别召开防灾先期准备会议。这次的强台马哇后转为中台后，但是我们公所这边清洁队跟工程队后都没有停歇后，那包括清沟，包括我们抽水站的试营运后，我们都有加强的做到哈。那这边也要呼吁我们所有的市民哈，是不是可以看一下家里的前面的水沟，还有一些看看有没有堵塞。那在这边如果有堵塞，请大家可以联络一下清洁队，那清洁队会立即派人马上去清理哈。那也请民众做好防台准备哈。那目前的路线可能会往东北走后，但是请大家还是要留意，那也请大家不要去海边或是西边。另外，国府地区土石流前四区保全户有13户30人，将会依市公所灾害应变中心的指示办理相关预防性撤离准备。而目前公所团队全都准备就绪，上紧发条，严阵以待。市长魏家彦则提醒民众务必要做好防台准备，并且留意排水动向的畅通，才能有效将伤害降至最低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